受到疫情的影响，部分的弱势家庭经济不稳定，日前市议员周雅玲就媒合了新北市扶弱公益协会捐赠金山区公所爱心物资共134份。而近来疫情还处于高原期，市议员周雅玲也再度媒合新北市扶弱公益协会捐赠了200份的生活物资以及快筛试剂，协助金山区低收与中低收以及弱势儿少，让他们可以感受到社会的温暖。长久以来，除了物资捐赠给我们金山区公所呢，不定时这些丰富的物资，这次还加码了650剂的快筛剂呢，想要给我们突然遇到这样子的一个疫情需要快筛的这样子中低收入户的民众呢，那也再次感谢我们扶弱公益协会的黄理事长哈，他一向以来哈都非常低调，在地方默默的做这样的善举。那今天呢，除了100份的物资呢，昨天晚上又加码了哈，变成200份的物资，继续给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地方的需要的一个需求的中低收入户的物资来挹注他们之余呢，也很开心今天又再次加码了650剂的快筛剂。白米、泡面、饼干等生活物资，扶弱公益协会一袋一袋打包好，提供给金山区公所，媒合给金山区的弱势家庭。而近来在面对疫情持续，这一次不仅是捐赠更多份的物资，还捐赠了650份的快筛试剂，希望可以为确诊的弱势家户减轻一些物质以及快筛试剂的负担。很感谢这个新北市议员周雅玲哦，特别在媒介我们扶弱公益协会哦，这一次的第二度来捐赠我们防疫的物资。那其中呢，在生活物资的部分呢，我们会全数哦配送给金山地区所有的中低收入户哦，每一户都会拿到这样子的物资。那另外呢，这一次特别感谢哦扶弱公益协会还捐赠了650组的快筛试剂。那在这个快筛试剂的部分呢，我们会针对哦有需要，如果说已经发生居隔有需要的这个中低收入户，他在领取这个基本的快筛试剂的时候，我们会加赠快筛试剂给有需要的人，让这样子的捐赠确实完全应用在有需求的人身上。金山区公所也感谢新北市扶弱公益协会行善多年，以在地长者与清寒学子为服务对象，提供3节的物资以及奖学金。而今再度在疫情当中为弱势民众准备物资与现在最抢手的快筛试剂，希望能够协助弱势民众走出疫情影响的经济困境，要与弱势一起共体时间度过疫情难关。记者平涵金山采访报道。